据本台收到的消息，今天中国空军紧急起飞战机啊，全程监控每日进入我东海防空识别区的机群。那么根据。 中国空军的新闻发言人申进科空军上校今天上午所说，中国空军是组织了苏-30和歼-11等主战飞机紧急起飞，查证了美国的 P-3、EP-3侦察机2批2架，识别了进入中国东海防空识别区的日本的-167、P-3和F-15等3型飞机7批实架，也就是说，美日飞机一共有12架进入到了我东海防空识别区，而我中国空军呢是紧急起飞战机呢进行查证和全程的监视，及时识别，并且判明其类型。 那么相关的情况呢，我们今天也请到了两位嘉宾的进行分析和评论，为大家做一个介绍。一位嘉宾呢是本台特约评论员杜文龙先生，你好。还有一位嘉宾呢是清华大学的教授吴大辉先生，你好，欢迎两位。那么在节目开始，我们首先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最新的情况。中国空军新闻发言人申进科空军上校29号在北京表示。 当天，中国空军识别查证了进入中国东海防空识别区的外国军机，实现了对防空识别区内空中目标的常态化有效监控。申进科介绍，29号上午，中国空军组织苏-30、歼-11等主战飞机紧急起飞，查证美国 P-3、EP-3侦察机2批2架，识别进入中国东海防空识别区的日本-167、P-3、F-15等3型飞机7批实架。申进科说。 中国空军执行东海防空识别区空中巡逻任务以来，与海军有关部队一起忠实履行使命任务，对进入防空识别区的外国军机进行了全程监视、及时识别，并判明其类别。与此同时，日本针对中国划设防空识别区的过激反应仍然在继续。29号，日本首相安倍晋三接受了自民党安保调查会的相关人士提出的要求，立即撤销东海防空识别区的书面决议。 并表示将冷静坚决地加以应对，并和盟国、周边国家及国际机构开展合作。而日本防卫相小野寺五典更是公开批评中方规定在识别区内的飞机需遵守中方有关规则一事是完全错误的，并不愿与中国磋商建立避免突发事态的机制。日本针对中国设立东海防空识别区反应如此过激，有媒体分析，是因为日本主战飞机作战性能不如中国主战飞机。 目前，日本航空自卫队装备的作战飞机主要为美制F-15G战斗机以及日本仿制 F-16的F-2等战斗机，而中国空军在此巡逻的主战飞机则为歼-10、歼-11以及苏-30等第三代战斗机。歼-10的空战性能与日本 F-15大体相当，而歼-11改型与苏-30重型战斗机则优于日本的 F-15。 我们看到美日确实是来者不善呐！我们画设这个东海防空识别区呢，才几天的时间，今天呢应该说美日是以机群的方式飞来了，一共是12架飞机，美军2架，日本呢是飞了这个10架飞机，一共12架，这是一种赤裸裸的炫耀武力吗？从这点上可以看出两个方面，第一呢，前两天日本和美国方面说要联合进入中国防空识别区，联合应对，从联合这个两个字上，在今天。 防空识别区内，把它之前所讲的话呈现出来了。你至少美国的军机、日本的军机联合组团进入我们的东海防空识别区，从这点上看呢，今后这种模式有可能会成为一种常态。第二呢，是在炫耀武力优势。因为它所有的这种，不论是侦察机还是战斗机，性能都非常先进。而且从这个 P-3、EP-3，它反潜，包括这个对空域的各种巡逻能力很强。EP-3。 电子侦察能力很强，167这种大型的预警机，无论是它的侦察范围还是引导这个战机的能力都非常强。另外，像 F-15，它的空战能力也很优异，所以整个这个编队显示出了美日在东海方向在对面装备技术上的巨大优势。同时，也要看到升空的有可能是这几架飞机，但是地面支持的系统非常庞大。你比如陆基，它有非常好的雷达，各种雷达能够看非常远的距离。 而且目标的精度、对目标的方位批次都可以连续掌握。另外，在海上一定还会有配合的各种水面舰艇提供各种情报信息支援。所以在东海当面显示出了强大的军事技术优势，这是一种武力恐吓。虽然我们一再说这个防空识别区呢，并不是一个主权的这个概念。 但是呢，美日这种以机群的方式，而且在我们刚刚划设这个东海防空识别区，你看前两天呢就来了，然后呢这次又是这个组团来的，这是不是一种有意的挑衅？防空识别区我们宣布建立刚刚5天，美日的这个飞机已经有4天。
来到我们这个防空识别区。嗯。啊，这说明什么？这恰恰说明我们有必要建立防空识别区。嗯。啊，到底是谁在挑起事端？嗯。啊，在五六十年代的时候，尤其在五十年代、嗯，美国的飞机可以直接飞到中国大陆的上空。我们知道这个 U2 侦察机事件。嗯。啊，这个在七十年代的时候，它可以飞到我们领海的上空。嗯。啊，到了这个上个世纪八九十年代。美国的飞机依然可以插着我们的领海的这个领空的边缘进行这种擦边球式的飞行，但是啊，这恰恰说明我们有必要建立防空识别区。啊，在亚太地区，我们周边所有的国家，像菲律宾、泰国，包括缅甸这样的国家，都建立了防空识别区。啊，日本的防空识别区，我们说美国转交给他44年，如果从1945年算起的话，因为美军占领这个日本国以后，以这个联合国军的形式，1945年就建立了防空识别区。嗯。啊，1952年将日本主权移交给日本政府，也没有将防空识别区交给日本人，而是在1969年啊才将这个交给日本人。你已经存在了多少年？如果算来68年，我刚刚建立5天，你就坐不住了。遵守中方有关规则一事是完全错误的，并不愿与中国磋商建立避免突发事态的机制。日本针对中国设立东海防空识别区反应如此过激，有媒体分析，是因为日本主战飞机作战性能不如中国主战飞机。目前，日本航空自卫队装备的作战飞机主要为美制 F-15J 战斗机以及日本仿制 F-16 的 F-2 等战斗机，而中国空军在此巡逻的主战飞机则为歼-10、歼-11以及苏-30等第三代战斗机。歼-10的空战性能与日本 F-15 大体相当，而歼-11改型与苏-30重型战斗机则优于日本的 F-15。我们看到美日确实是来者不善呐啊！我们划设这个东海防空识别区呢，才几天的时间，今天呢，应该说美日是以机群的方式飞来了，一共是12架飞机，美军2架，日本呢是飞了这个10架飞机，一共12架，这是一种赤裸裸的炫耀武力吗？从这点上可以看出两个方面。第一呢，前两天日本和美国方面说要联合进入中国。据本台收到的消息，今天中国空军紧急起飞战机啊，全程监控美日进入我东海防空识别区的机群。那么根据中国空军的新闻发言人申进科空军上校今天上午所说，中国空军是组织了苏-30和歼-11等主战飞机紧急起飞，查证了美国的 P-3、EP-3 侦察机2批2架，识别了进入中国东海防空识别区的日本的1767、P-3 和 F-15 等三型飞机7批10架，也就是说美日飞机一共有12架进入到了我东海防空识别区，而我中国空军呢是紧急起飞战机呢进行查证和全程的监视，及时识别并且判明其类型。那么相关的情况呢，我们今天也请到了两位嘉宾呢进行分析和评论，为大家做一个介绍。一位嘉宾呢是本台特约评论员杜文龙先生，你好。还有一位嘉宾呢是清华大学的教授吴大辉先生，你好，欢迎两位。那么在节目开始，我们首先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最新的情况。中国空军新闻发言人申进科空军上校29号在北京表示，当天中一次都可以连续掌握。嗯。另外在海上一定还会有配合的各种水面舰艇提供各种情报信息支援。嗯。所以在东海当面显示出了强大的军事技术优势。嗯。这是一种武力恐吓。嗯。虽然我们一再说这个防空识别区呢，并不是一个主权的这个概念。但是呢，美日这种以机群的方式，而且在我们刚刚划设这个东海防空识别区，你看前两天呢就来了，然后呢这次又是这个组团来的，这是不是一种有意的挑衅？防空识别区我们宣布建立刚刚5天，嗯，美日的这个飞机已经有4天来到我们这个防空识别区，嗯，啊，这说明什么？这恰恰说明我们有必要建立防空识别区，嗯，啊，到底是谁在挑起事端？嗯，啊，在五六十年代的时候，尤其在五十年代、嗯，美国的飞机可以直接飞到中国大陆的上空。我们知道这个 U2 侦察机事件，嗯，啊，这个在七十年代的时候，它可以飞到我们领海的上空，嗯，啊，到了这个上个世纪八九十年代，防空识别区联合应对，嗯，从联合这个两个字上，在今天。防空识别区内，把他之前所讲的话呈现出来了。嗯，你至少美国的军机、日本的军机联合组团进入我们的东海防空识别区，从这点上看呢，今后这种模式有可能会成为一种常态。嗯，第二呢，是在炫耀武力优势。嗯，因为他所有的这种无论是侦察机还是战斗机，性能都非常先进。嗯，而且从这个 P-3 它反潜，包括这个对空域的各种巡逻能力很强。嗯、EP3
电子侦察能力很强，1767这种大型的预警机，无论是它的侦察范围还是引导这个战机的能力都非常强。另外像 F-15 它的空战能力也很优异，所以整个这个编队显示出了美日在东海方向在对面装备技术上的巨大优势。同时也要看到升空的有可能是这几架飞机，但是地面支持的系统非常庞大。你比如陆基它有非常好的雷达，各种雷达能够看非常远的距离，而且对目标的精度，对目标的方位。中国空军识别查证了进入中国东海防空识别区的外国军机，实现了对防空识别区内空中目标的常态化有效监控。申进科介绍，29号上午，中国空军组织苏-30、歼-11等主战飞机紧急起飞，查证美国 P-3、1P-3 侦察机2批2架，识别进入中国东海防空识别区的日本1767、T-3、F-15等三型飞机7批10架。申进科说，中国空军执行东海防空识别区空中巡逻任务以来，与海军有关部队一起忠实履行使命任务，对进入防空识别区的外国军机进行了全程监视，及时识别并判明其类别。与此同时，日本针对中国划设防空识别区的过激反应仍然在继续。29号，日本首相安倍晋三接受了自民党安保调查会的相关人士提出的要求，立即撤销东海防空识别区的书面决议，并表示将冷静坚决地加以应对，并和盟国、周边国家及国际机构开展合作。而日本防卫相小野寺五典更是公开批评中方规定在识别区内的飞机需遵